非常的空间，精神饱满，双脚跪地，两过王爷公的桥脚求平安。伊必是小朋友，从来唔捌两过桥脚，所以伊拢抱着好奇佮欢喜的心情，要来试看卖。平安妙境来到溪顶田吉宫主会堂参香拜祭。张礼木、张天水来游敬，啊，伫只祝福伊安尼圆满达成，谢谢，感谢。在月三五下午四点，耀应大地将进入北港内面最繁华、人口最集中的地区，继续来质询大溪村、海南村、海北村、海口村四个村落，也是大溪乡的行政中心。丁立宝副镇水耀应队伍将按照有关的指示，分别来质询大溪大路小巷每一个道路，首先经过海南村和安江。张王神雕乱画，在姐姐随乡信徒的簇拥之下，又着灵奇明山引导，在好声连连不断当中慢慢前进。照经队伍所经过的所在，毛热心的信众分送奉甘和辛苦的工作人员吃脆搭，这嘛显现咱海口人的阿萨利亲切有人情味。老一辈讲，但是以前叫做海口，因为这是出海的所在。本来这要建造一个标准的港口，但是因为泥沙的堆积，破坏了这个美梦。虽然讲这无法度建立一个通向港湾，因为本村的居民家家户户拢有渔船甲竹排，以养殖业甲掠鱼为生，百姓的财富甲海上资源拢是对这入口，所以叫做海口。牧王神桥乱架来到大溪明圣宫参香拜祭。继续来到大溪最贤宫参香拜祭。牧王神桥乱架来到海口处主天宫参香拜祭。继续来到生态宫参香拜祭，下午六点，张王队伍进入到六地处南天府，主位五志中神师带领坐坐信众，伫南天府大庙埕来中央信感。遮多的信众，会使讲是咱张里无故真多，是足难得的。伫咧三十多年前，有法通出来运景到今啊，伫阮的一生中啊，真要看到张里无故将啊出来。出巡文件的机会，会使讲是讲有够少的。海南南天府庙埕，客满要来两桥海信众，人山人海，闹热无比。张王信驾乱桥，经过本府总干事姚元泽的加持，街路上也是客满等待，要两桥海虔诚信众。照见队伍继续来到电波滨海中参香拜祭。由总干事丁彦龙代表经营性格，暗时六点，天色已经渐渐暗。张王甲牧王照镜的神态队伍，浩浩荡荡进入海口处主海宫。为着迎接张王甲牧王，暗时暂时住驾海口处主海宫。注意林安亭宣扬全体委员、职事以及海口地区居民信众代表通力合作。大家用心尽力，就比平安安餐来接待。委员就是咱的林安田呐，吼，咱的林主任委员哦。啊，咱这次啊吼，拄好有这个空地会当安尼办旱祭道吼，啊，吼咱第二天的廖景，大家拢会当用着这个平安餐。啊，你啊吼，看到旱祭人啊，搁安尼啊吼，又着咱这届啊吼，安西府啊吼，三千人就对了。啊，心中有啥物感动安尼，咱甲大家分享一下安尼。无啦，这是上早阮哦，阮奶奶阮就足先先张礼服的啦。哦，你无论一个头小鱼都爱去讨海啦吼，啊，你犯着无犯着方言嘛是叫张阿公啊，
有一听讲算甲阮保庇唔知，算足敏感的安就对了。当时李王廖敬大队身家乱叫，已经来到海口处太和武东北极店暂时住家。特别感谢太和武东北极店提供丰富的平安晚餐，让李王廖敬大队工作人员吃平安。太和武东北极店主事委员一同虔诚，用李王身家来举行隆重参香礼，祈求照敬圆满顺利。北极店立为众神，神威显赫，香火鼎盛，救世万民。平安照敬队伍分别伫海口处珠海宫、甲太和武东北极店短暂的住家，食到平安晚餐，在暗时七点将进入最后一站，嘛是台西最繁华的一条老街中山路来照敬一巡。在中山路上，照敬队伍也经过海口处珠海宫主位临安亭大客。廖敬队伍经过着本宫副主位临安亭大客，林副主位真虔诚地香案，烧金放炮，全家大小拢夜香敬拜，也足性感。廖敬队伍沿路经过桂林区议会、大殿服务所、大西国中、中医医院、大西公共所、大西乡民代表会、大西乡农会、大西邮局、大西警察分局等，所有大西行政中心拢经过张李五府千岁王爷公的照敬出巡。王爷公卖比如所有伫遮上班的人员，好运吉利，平安顺利。照敬队伍来到街路上上中心的大西妈祖庙红海宫参香拜祭。红海宫也有准备真多高空烟火放炮来祝福赢家。整个马路上起码着要两个卡的信众，单单两个卡就要半点外钟。平安照敬队伍在经由中山路红海宫妈祖庙石柏巷进入海北村顶客处，张王神驾乱轿进入张王第二路主赵弘基所设的接驾会场参香拜祭。张王路主甲全家全世一同伫路上恭送张王神驾。照敬大队经过顶客处福安宫，由主委林炳和率领全体议员热烈恭迎圣驾参香拜祭。暗时八点，张李五府千岁在经过顶客处福安宫以后，就开始三合一整队准备往五条港安社府回家。照敬队伍将倒越十七线，正越海丰路，经过祖福宫北上。平安要紧，最后经过五港祖福宫，由主委林宝国甲总干事林福会伫庙前亲身恭迎圣驾。由300名秀旗所组成的三大队伍秀旗队，真整齐排成一排，非常壮观，慢慢向安社府前进回家。在安西部庙前马路上，咱看到来自五港村甲四面八方的信众，一波接一波，客满街路。为着要把握出巡要紧，来问王爷公桥下，人山人海，过来亲人。张李五府王爷神桥，只好将三顶桥分成三组，同时互关，互信众两桥下，会当圆满所有信众的祈求。这种的情景真感人，场面热烈，虔诚信仰表达无疑。五条港安社府张李五府千岁开基老祖薪火相传，平安照敬，在农历十月十五日暗时八点半，圆满着南竹村的照敬出巡，五彩缤纷的烟火一缕一缕开，
邀请到金阁教定的活动圆满成功。张力无负陈水，陈陈秋，天地无我，是为活动佛教庇佑，恭敬拜过，合敬平安，素食无灾，百世有幸，安多乐利，南无老友，合家安康，风调雨顺，福泰民安。